很开心啊！今天呢，我们来到斯阔米什这里登山呢。我觉得这座山很美，一直很想来的。但是呢，登山当然不能一个人啦。于是呢，我就约了我的教练好朋友，教我怎样走这座美丽的山。温哥华有很多的山，所以一年四季都吸引很多登山爱好者来游玩。特别是这座叫做 Chief 的山，要走完全程并且达到顶峰，至少要足足3到6个小时呢。哇，走了这么久，要找个地方休息一下才行啊。我们可能要大半天才能够下山。不是吧？我的天！那个，我们可能要在这里留宿了。在这里？然后明天再回去。要明天早上？是的。但我们什么都没有准备啊。没关系，我为你准备帐篷。不是吧？只有一个帐篷啊！哇，现在糟糕了，因为加拿大这个季节一般是很早天黑的嘛。那他就建议呢，不要继续走了，今晚就地取材，在这里过夜。但我们根本没有带睡袋之类的东西，你看我的包就这么点大。他说他带了一个小小的帐篷呢，不是帐幕啊，而是一个帐篷，明白吗？现在我们正在找位置，看哪里可以搭帐篷睡觉的。现在呢，由我来介绍这间小屋。那现在呢，他已经开始搭了。他现在呢，正在将这个绳子绑在这2棵不是2棵树上啊，我真的把它当屋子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用一块布像这样遮挡好，然后呢，我们今晚就可以在这里睡觉休息了。风好大，其实现在感觉已经挺冷的了，所以今晚一定要生火。你要做的是先把它扎紧。好的。然后扎紧，绑在那里。这里是。好的。好了，现在呢，把4个角的位置给固定好后，由于这里附近的泥土都是比较软的，所以可以利用钩子用石头锤一下来固定在地面上，这样帐篷会更安全。即使晚上风很大的时候呢，都可以很安全的在里面睡觉了。好了，那现在呢，已经把帐篷给搭好了哈。至于里面呢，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把石头之类的搬开，把不平的地方弄平，那么就有平地可以睡觉了。那你看到的这一条一条的东西呢，就是从这些松树上落下的，这里其实有很多的。那其实如果你有时间的话呢，那我想可以没什么时间了，因为天色已经暗了。那收集一堆这样的松针呢，把它铺在中间呢，你就会有一张软绵绵的床这样子了。哇，生火之后真的很暖和啊！是啊，我完全不能想象。我明白，我不能想象，要是没有火的话会有多冷。我想问一下 Patrick， 一般我们去登山或露营或搭这样的帐篷的时候，需要特别注意什么吗？最重要的一点是不要留下垃圾，不要乱扔纸巾。这是目前在加拿大其中的一个大问题。有的远足人士会在郊野留下大量的垃圾，太糟了。是的，所以呢，这是一个危机。因为呢，如果你留下了垃圾，有时候你挑选去露营睡觉的位置，可能是很受欢迎的，会有很多人去的嘛。那如果你在这里留下垃圾，比如把食物放在原地的话呢，那些熊会记得这里原来有食物的。那如果这个位置下次再有人来的话，这个熊就会过来觅食，所以很危险。所以大家记得啦，一定要清理好你的垃圾。不管你是在哪里睡觉也好，你在哪里搭帐篷也好，一定要拿走你用完吃完的东西。就是这么简陋的设备，我就在这里和教练聊了一整晚，以引火取暖，直到天亮才离开。虽然什么都没有，但总算有栖身之处和有火取暖，已经很不错啦。一眨眼的功夫，天亮就要出发啦。哦，我的天啊！我们已经走了2个小时了，到底什么时候才到啊？我好累，就快到了。我昨天晚上睡不好。这就是斯阔米什。哇，好美啊！我们到了，那边就是 Chief 那座山。哇，这里的风景实在太棒了。如果你想下去市中心的话，我们可以从这个崖滑绳下去。不会吧？不然你就要再走半天了。还有半天？是啊。我已经很累了，但我们要怎么滑绳下去啊？我没有带任何装备。幸好我有安全带、绳子，还有头盔，我带齐了所需的装备。难怪你背了这么大一个大背包。是啊。先让我看一看，看看下面。当然可以。哇，好高。来吧。OK， 现在我们在一个30米的高地吧，其实也不算很高了。但我现在什么装备都没，你看我打扮非常的随意。真的靠一条绳子掉下去吗？你确定这是安全的吗？别担心，没问题的，我会确保你的安全。好了，来吧。什么是随性呢？就是现在这样咯，只有我、教练和导演3个人，利用极简单的攀山工具就要滑绳下山了。不过大家不必担心，
教练是受过专业训练的，绝对安全可信。准备好了吗？好，去吧，腰带系得越紧越好，这是最重要的。好的，现在要开始了。那现在这里就有点陡，所以要小心一点。哇，我的天啊！真的好疯狂。你要做的是将手放在这里，好吗？对，好的。哇，这和攀岩也差太远了吧！我的天啊！你的身体要慢慢的向后倾。哦，我的天！对，这个位置好可怕啊！这里就感觉完全没有东西，还要我向后倾，向后倾，对，向后倾。我知道的，我感觉到了。哇，啊，好可怕，好可怕！把它松开 ，OK。其实你可以沿着这边下去的，像这样。我忘记应该做什么了，我完全不记得了，糟了，你记不记得啊？其实我不大记得，但应该是这么做的，把它拧紧了。好了，现在我开始滑下去了。为什么下不去呢？怎么没有动啊？哦，好了，可以动了，我明白，原来玩这个要放胆。刚才我玩的时候是僵直的，很害怕，所以不行。其实现在呢是很安全的，慢慢这样子往下滑。那只要你不怕这种后倾的感觉呢，其实就可以很快的下去了。这样实在是太好了，我们省下大半天的时间到达目的地，还挺好玩的。你好，我是 Tom Shadley， 我建造了圆球屋，欢迎来到我的圆球世界。你好，我叫 Christy。很高兴认识你，我是 Tom。很高兴认识你，所以我今天是想住那个球形酒店。哦，这些圆球都是分布在树林里的。哇，很厉害啊！这里也有酒店，对吧？所以这里也是有地方可以住的，是不是啊？没错，有些圆球睡房就在森林里面。哇，很漂亮啊！那这里有个小湖，周围呢又有丛林，很舒服，感觉很宁静啊。这里还会有熊出没呢。如果你住在这里，随时会看得到有熊来吃苹果。为什么会吸引到熊来这里呢？因为熊喜欢吃三文鱼，而这里附近的夸里霍姆河距离这里很近啦。有时候吃完鱼还需要点水果来消化，就来这里摘苹果吃喽。所以在这里住呢，随时会看到熊的。不过他们不会来骚扰你，很安全的。只要你不招惹它，它只来吃苹果，但就是会吃的遍地都是，乱七八糟的。哦，哇哦，就是那个圆球吧？这是我们其中一个圆球卧室，这个叫做 Melody。每一个圆球屋都有它的名字，这个叫做 Melody， 所以你会看到表面有这个音乐的符号。请进来。哇哦，这个很可爱，这是飞机主题。这扇门是不是这样的？对，这个是这样的。这是白天的操作。这个大窗户让你看到外面的森林美景。还有上面的天空自然光。那这张床呢是打开后的加大双人床了，很干净的。这张只是床罩而已，睡觉前把它拿走呢，里面是很干净的。不过这里没电视、没网络的，不要紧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有很大的窗户，上面可以看日出日落。旁边的床你晚上睡不着，可以看有没有熊经过。而且呢，到了晚上呢，这里还会摇摇晃晃的，感觉到没有？连你也在摇摆。摇啊摇的，像在摇摇床上睡觉，很宁静，别有一番风味的。这是我的工作室 ，Christy， 这是我创造所有奇迹的地方。哇哦，这里有2个新的呢。这2个差不多快完成了。所以你现在做一个一般需要多久呢？3年吗？不超过3年，差不多接近3年。真是太厉害了，在自己的地方有个这么大的工作室。看看2个圆球正在制造的过程啊，包括床啊，还有里面东西啊，全部都有自己制造出来的。Tom， 这是什么？这是展现我的概念的模型。好的。像这个球就悬挂在3棵树的三角形的中间，那些绳子会挂起这个球，所以这些木顶只会稍微的晃动，而这个球却不会动。然后我将这些绳子放上这个位置，然后再绕过球的底部，就可以延伸到树根。这样做就可以使树十分的稳健了。原来如此。把它做得好像一艘帆船一样。哦，他有研究过相应的力度，绳子要如何抓紧地面啊，如何把球悬挂在树上让它安全。即使是体重基数大的人也可以住在里面，因为他不想破坏这个土壤。
所以把它设计成悬挂在树上的，用绳子把它吊起来的，那样重量就刚刚好。所以即使在这里住上几年以后，觉得住够了要搬走了，也不会破坏任何地方，不会造成任何的环境污染。所以 Tom， 这是你建造的第一个球吗？这是我建造的第一球。真的吗？它叫做夏娃，是以第一个女人来命名的球屋。好吧，那这个与其他有没有分别呢？这个比较小一点，一个人住很适合。如果2个人会觉得有点挤，因为床有点小。哦，这样啊。那你的客人最长大概有住了多久啊？在里面？有时我们有客人会在冬天来住，他们有一些是作家或者是做一些企划案之类的，他们通常都是住1个星期左右。1周，哇哦！曾经呢，有一个很有名的漫画家，他也在这里住过的，还在这里画下了很美的画作为留念。这个卡通人物的画家也来这里住过，他还画了一个球在这里，意思是保护住这个球。很厉害啊，就是这样的，艺术家都要找灵感的，找灵感就要去一些宁静的地方，甚至是吊在一棵树上面啊，这样子灵感还不来吗？对不对啊？那些作词人啊、作曲家啊，来这里就对了。从小到大，我都很喜欢户外活动的，不说大家不知道，我小时候其实参加过童军活动的。记得我当时大概是11、12岁的样子，就背着一个很大的背包，跟着老师啊、同学们一起去登山露营，真的很有趣啊。所以这次可以跟着这么专业的教练走过加拿大这么漂亮的山，而且还这样过了一晚，这种体验实在是太难得了。希望以后在拍旅游节目的时候，可以多去各种不同的国家，登不同美丽的山，这样就很棒了。在温哥华岛呢，其实都没有什么连锁店的，所以如果要买东西或者是肚子饿要吃东西的话，都是找不到连锁餐厅的，多数呢都是自己开的私人小店，特别是经过公路两旁呢，会有很多小店可以进去休息、吃一点东西等等。刚刚经过看到一间呢，好像挺特别的样子，他们在建这个围栏，好像是新开的，下车看看有什么好吃的。来，下车吃东西。你好，有丹福三明治。丹福三明治要1份吗？1份丹福。好的。那这里呢有很多这种小店，我选中了这家，卖的东西全部都是由这位大叔他自己做的，他想到什么材料就放进去做了。今天呢有推荐了好几种食物，但有一个挺特别的，需要40分钟制作，所以我想着还是先吃三明治就好。而且你看这里很简陋，在这个路边上，但是呢感觉这里的空气很好啊，就不知道为什么这边的车子感觉没什么尾气，因为有很多树啊，树很重要的，而且很划算啊，一个三明治只要5.25加币。如果拿温哥华市中心和温哥华岛比呢，这个岛呢，我好像比较喜欢这里，因为好像离大自然非常的近，还有很多树木啦，而且你只要有自己的一块地方呢，你就可以自己在这里开店做生意了。你看，他刚刚还在建这个围栏，在建这种围栏啊，他说一直要建到那边，然后包围这个地方，最后变成一家小店。还有这家店原来是新开业的。2016年才开业的是吗？所以我们都是他很新的客人了。如果好吃，下次再光顾啦。谢谢，放进去就可以了。哦，好的，全部吗？是的，是的，谢谢。谢谢。小心你的手指，不要沾到酱了。谢谢，谢谢，祝你有美好的一天。那这个是私人手工做的三明治，你看到这里不断的有很多车子经过。如果路过觉得肚子饿的话，就可以坐下来吃点东西，在这个森林的前面享受三明治，感觉还挺有趣的。前面还有很多的露营车，我相信会吸引很多公路旅游的客人来的。就是这样，因为这些人只是吃三明治，又不会吃叉烧饭这样子，所以可能食材就这么简单，但都是自己做的。你看到这里只有一个厨师，有可能他就是老板，就在这里招待客人，好吃，热腾腾。很适合现在微凉的天气，早上空着肚子开了1个小时车，等到下一个目的地，先吃饱再出发。
除了露营车的客人，也会有骑自行车的人来吃的。你看旁边有个老伯啊，他呢刚刚骑着一辆非常特别的自行车来吃三明治。这辆自行车很有趣啊，我挺喜欢他的爱国感情的，还插上了国旗呢。一辆这么小的这个自行车。好吃完，填饱肚子，垃圾扔掉，开车走人。那这一家路边的小餐厅呢，我之前真的没有做资料收集，刚好开车经过就想进去试试看了。不过我本人呢，其实很喜欢光顾像这样子的小餐厅的，因为平时呢那些连锁店啊、大餐厅啊，在城市吃的多嘛，来到这个小岛上，当然要光顾一下这些小餐厅啦。其实吃的东西呢都很类似的，都是吃一些热狗啊、汉堡包啊、三明治等等。但是呢，独特的呢就是他们家呢有自己独家的秘方的，所以做出来的时候，它的味道呢和外面呢总是有点不同的。所以呢，大家下次来这边一定要去光顾小店，有人情味吗？大家知不知道最近呢，加拿大非常风靡的那些自家品牌酿造的酒啊，就比如啤酒啊或者红酒啊等等。卑诗省以众多的红酒庄闻名，或者是 Microbrewery 也是自家品牌的啤酒庄了。原来连烈酒厂也有的。那这里呢就是温哥华的格兰维尔岛，是一个旅游景点。这家小烈酒厂呢也是有着自有品牌的金酒和伏特加。进去看看有什么好玩的。欢迎光临，我是 Lisa Simpson， 我是这家在温哥华格兰维尔岛的酿酒厂的老板和创办人。我们是一间在卑诗省真正的酿酒厂。那这间酒吧呢，有自己的烈酒厂，很小规模的，有几台这种机器，我完全不知道这里面是做什么用的，所以要找老板介绍一下如何制作伏特加和金酒。Hi Lisa， 你好，我是 Christy， 你好，很高兴见到你啊。谢谢你的到来，也谢谢你。所以这里是酿酒的地方，对吗？没错，这是我们的酿酒厂。可以带我参观一下吗？当然可以，当然可以。我一向都很喜欢分享制酒的过程。这代表我们是完全用卑诗省的原材料在现场制作出来的。那首先介绍一下，我们的麦全部是来自卑诗省的阿姆斯特朗福农地区，他们会把材料运送到我们这里，因为我们有这个制造器可以完成。他们运送给我们后，我们就用这个去搅拌开来，然后他们会随之转化，那些浆就会逐渐发酵成糖，这是第一步。做伏特加和金酒的材料需要一些步骤，让它转化成糖分才可以的。然后搅拌的过程就结束了。我们会用这些喉管来传输，将它们运送到发酵器中。是啊，待它变成糖水之后呢，就会放到这两个发酵器中去发酵了。然后大概放上4天，我们就会有10%或11%的酒精析出。这些叫发酵物。好。平时去啤酒厂呢，这一部分的步骤呢，比如说发酵啊、种子啊、制成糖分等等，这些做啤酒的过程，其实我都见过。但这边是制作伏特加，就是那种烈酒，就是在这个蒸馏室里需要这个机器来进行。那他给了我3款酒来试啦，有伏特加，有年份较新的威士忌，对不对？因为加拿大有个规定。如果你制作威士忌想要出售的话呢，就起码要在酒桶里放3年才可以出来卖，而这一款呢，只需要在酒桶里放1年。那所以这个呢，我们就称之为年轻的威士忌了。那这个呢，就是金酒了，放了一点点的蔓越莓，所以看起来是粉红色，红红的，很好看啊。品尝烈酒呢，也是有技巧的，就像品红酒一样，首先要闻一下，然后喝一小口，在口腔里回转一下，再慢慢喝下去，就能充分感受到伏特加的味道了。和那些大品牌的味道不同的，那些大的品牌的伏特加呢，会觉得它的味道呢是没那么原始啊。因为对这些小小的制酒厂制酒来说呢，它真是所有的东西都是从最基本的开始制作，所以你会觉得这个味道呢非常新鲜，完全不会有那种摆了很久的感觉。我的意思大概是这个样子，不知道我表达对了没有啊？好了，我现在尝一下这个年轻的 whisky 了。那这个年轻 whisky 呢，我尽管去尝，因为我不太会品酒，但可以告诉大家这个味道是如何的。这个味道还是很烈啊，虽然是年轻的 whisky。是的，威士忌是一定会感觉烈的。这个酒精含量仍然有达到45%，
但当在酒桶内放的久一些，就会变得醇香一点，没有那么猛烈。同时，它的颜色也会改变，因为颜色是来自酒桶的。OK， 各种类型的酒桶颜色会变深，对吗？它颜色会变得更深。其实我比较喜欢这个。我真的不太会享受昂贵的东西，人家喜欢 whisky 呢，都喜欢年份越久味道才更棒的嘛。但反而我是喜欢低龄的 whisky 多一点了，我喜欢它容易入口这一点，喝下去呢味道是有一点点我觉得有一点点挺呛的，所以我反而喜欢这个味道多一点咯。我喜欢这个，比起陈年酒，我更喜欢这个多一点。现在我继续尝这个力图粉红金酒，粉红金酒，粉红色，我最喜欢粉红色，金酒也是粉红。有很多味道在里面呢，没错啊，这个还挺有意思的。平日里呢，喝金酒不会这么讲究的，但喝这个自家制的金酒，它有几个不同的层次。最初他说的时候呢，我其实还有点怀疑，但是喝了一口之后，你真的会觉得，里面有这种啊、那种啊、这种啊，很多不同的药材加在一起，很特别，非常好，确实值得一试。现在呢，我来尝尝你们获奖的这个。对。这是力图老唐姆曼克顿酒，曼克顿是一种很经典的鸡尾酒，是很多人都认识的。是曼克顿鸡尾酒呢，很多老一辈的人都喜欢喝，他们用了自己品牌的金酒去制作，来试试看味道会不会有什么不同呢？那它放了樱桃下去呢，可以令它因为是使用了自己酿的金酒，使得它的味道更加突出，很不同的，而且不是，这一定不是年轻人去夜店喝的那种饮品，一定是你慢慢坐下来可以慢慢享受的这种味道。这个也很好喝，谢谢。我想我大概需要久一点去喝完所有酒了。好的，请慢用。其实卑诗省也有其他几家这类型的酒厂，但是温哥华这家是比较有名的，因为曾经获过奖，所以特别受欢迎。除了可以免费试喝之外，还有很多纪念品可以选购呢。来看一下吧。哇，这里有很多不同的纪念品可以买，不过看起来这个最有趣啊。这个是什么呢？你可以看到里面好像有很多小石头，其实它不是的，它是些药材，它可以呢让你把饮料加进来，成为这个味道。那比如这个呢叫做 Fairy Pepper 啦，很凶狠的辣啊。那如果你家中有伏特加，把伏特加像这样倒进去，那可能泡个24小时，或者你想泡多久都行。那这个味道最后泡出来就会有点辣。刚才呢，酒保告诉我，他说如果我喜欢喝血腥玛丽呢，这一款增味后的伏特加呢，混入血腥玛丽就会很好喝了。买一支回去看多少钱？看一看，13块9毛9，也不便宜，当伴手礼。OK 啊，送给别人，送给你啊。